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2月18公视台语台 AM 新闻，我是陈怡真。咱先来看今仔日的新闻重点。行政院发言人陈宗干洪亚康11当前接受性交胎请示批准，副总统赖清德发声爱陈宗干勇敢来面对。上海访问团来参观灯会，中国嘛继续派军机侵入咱空域，头一届有飞长途的无人侦察机飞来咱苏外海。21世界母语日，文化部办活动，互民众认捌母语的重要甲处理。法国嘛有模拟法案，防止地方语言受压迫。新闻一开始，先来看行政院发言人陈宗干才场上任18天，率互民众党的立委陈婉慧亚康讲，陈宗干11当前伫台南做新闻处长的时阵，捌接受性交胎，替人抄代志。虽然陈宗干出面说明讲家己防作恶。不过嘛，已经辞掉行政院发言人。行政院长陈建仁表示，已经批准时程，11年前的案件会尊重司法来处理。按照副总统赖清德嘛发声，爱陈宗干勇敢来面对。行政院发言人陈宗干上任18天，拜五，互民众党立委陈婉慧别康11年前，伊做台南新闻处长的时阵，真侪摆接受性交台啉会酒。只是行政院长陈建仁才上任无偌久，内阁官员却连续出代志，重创内阁团队的形象。陈前发言人因为他个人事件的关系在昨天晚间来跟我请辞，我已经予以批准他的这个辞呈。至于11年前的案件，我们都尊重司法的处理。外界呼吁陈建仁应该重新检视内阁人选，才袂阁有争议。陈宗干的政治路早期捌做台南市议员，后来伫台南市政府时期捌做过民政局长，后来做新闻甲国际关系处处长，煞被逼出常常啉啤酒。副总统赖清德是迄个时阵的台南市长，后来伊阁做内政部政务处长甲疫情指挥中心副指挥官，最后才做行政院任期上帝发言人。对爱将逼出建校台，副总统赖清德第一摆做出回应。虽然陈宗彦在过去不同的工作岗位上都有不错的表现，但面对这个事情，诚实就是最好的上策，他必须要勇敢面对。针对陈宗干当年啉会酒案件，民众党立委陈婉慧认为法务部爱重启调查，看是不是有涉嫌污洗。陈宗彦发言人好好面对你曾经做过的事情，这件事情不是只有在性招待而已，而是你是不是真的有帮酒店业者瞧事情？我们的法务部案子吃掉了，要把它吐出来。现在全民都在看，认为查无不法的具体的事证，所以在104年的8月31号签请结案。台南地检署并没有此案包庇的情势。台湾高等检察署已经指派主任检察官赖铁雄落南，甲台湾分署检察官组成调查小组，要赶紧调查清楚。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政府透过专案邀请上海市台办副主任李晓东等6个人来参观台湾灯会交流市政。不过，民进党的市议员质疑主办案可能会偷偷办双城论坛。佮讲上海访问团来台湾，都袂输中国的间谍气球伫台北市咧拍走。那主办案是回应讲，双方是城市的交流，主要是咧讨论观光旅游甲艺术文化发展。非常好，非常好，谢谢。晚上的灯会吗？谢谢，是的。上海访问团18到台湾了后，头一个参访行程，下晡来到台北流行音乐中心，暗时参观台湾灯会。台北市政府邀请上海市台办副主任李晓东这6个人来台湾参观灯会甲市政交流，引发关注。上山机场在机外口充满吵闹声音，独派团体到场抗议李晓东率团访台。台湾国成员大话，台湾中国一边一国。新党人士唱声大都袂见效，双方互相叫骂，现场警察赶紧甲2边的人隔开。欢迎欢迎，热烈欢迎！支持两岸统一的统促党也伫场外，化为两岸一家亲。台湾基进党强调，这涉台官员拢是统战的官员，台湾无需要为着求来和平。我们两岸都是中国人，避免为了两岸战争，所以我们在全体我们的同志站出来呼吁，让我们台湾的民众了解战争会导致生离死别。国民党总是拿着人道主义，拿着这个追求和平的大旗，
的试图要染化咱台湾人的心防了吼，殊不知啊，用这种的方式吼，其实是要去摕到因伫两岸的红利。由上海访问团行程真保密，台北市长蒋万安回应，遵照甲陆委会共识，低调安全、单纯原则。不过，民进党台北市议员陈义军质疑，蒋万安可能顺线进行双向论坛，指控李晓东这人来台湾，亲像中国金色气球伫台北市乱飞。主要讨论的议题就是观光、旅游、艺术文化等发展的议题。我们就是一个邀请他们来参观灯会，城市的交流。台北市和其他城市的交流，我们都会秉持对等、尊严、善意，还有互惠的原则来进行。李晓东这人20日拜会台北市政府，台湾国法为蒋万安爱坚持台湾首都市长的地位。蒋万安无正式双方一定的对面，强调若是时间许可，会亲身来接见。记者综合报道。这几天有美国国防部官员访问台湾，中国上海代办的访问团嘛来参观灯会。不过台海情势也是真紧张。根据国防部的资料，又各有24架中国军机、4架军舰下过台海中线，其中有15架军机侵入西南空域。另外要注意的是，有一架飞长途的无人侦察机，头一摆飞来兰屿外海。根据空军司令部的统计，中国解放军这回出动的军机，包括歼10、歼11、歼16，各运8反舰机。另外，搁一架无人侦察机为海峡中线南平入来咱西南空域。直接飞入巴士海峡，又搁飞去兰屿外海。国防部表示，国军的军机、军舰各有飞弹系统，拢有随时的监控。来看南投第2选区3月初4立委补选，今仔日爱补上班上课。那立两党的党主席朱立伦甲赖清德嘛无休困，去替候选人林明珍甲蔡培慧徛台，把握时间争取选民的支持。九合一大选过后，这两边拢有袂当输的压力。南投第2选区立委补选，离投票日要2礼拜时间，18补上班的日子，国民党、民进党双方拍出主席牌。民进党主席赖清德对这时到暗时伫南投安排7个行程，对参选拜庙到造势活动全部拢走透透，推荐党籍候选人蔡培慧。都对县长选举落败再见的蔡培慧，也推出伊的新住民政策。不一样，就是我会推依亲打工，就是新住民的爸爸妈妈、兄弟姐妹可以来台湾工作。那这样的政策，韩国也在实施了。那第二个呢，让这个新住民在创业的过程要给奖励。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亲身为党籍候选人林明珍授旗，宣布成立妇女后援会。对外界质疑林明珍搁再见是为着伊后生，身兼竞选总干事的林路斌来客位。两个人是正式宣告拢未参选2024区域立委，希望选前回归政见，停止这个造谣甲抹黑。如果选上立委啊，我可以在立法院提案。请交通部来采纳规划让我们交通更便捷让我们经济发展更热络。李明珍绝对不是为个人，是为南投，为许淑华，为许淑华县长在南投的所有的未来的政见，为所有南投县民来打拼，他是牺牲奉献。赖清德甲南投立委补选看做是接掌民进党了的首战，朱立伦是力求延续国民党9合1大选了后连胜气势，双方拢未堪受压力。选战到最后，国民党甲民进党拢把握时间来争取选民的支持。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国际消息，全球上重要的外交甲安全论坛慕尼黑安全会议17起过，拢总有40个国家领袖甲上百位国防外交部长出席。今年的会议拄当罗西亚拍乌克兰，德国总理警告盟友要做好准备，长期抗战。乌克兰总统是呼吁西方国家军援的速度要较紧的。俄罗斯甲乌克兰战争27要改满1周年，今年为期3天的慕尼黑安全会议，总共有40国的领袖甲将近100位国防以及外交部长出席。以美国为例，副总统贺锦丽、国务卿布林肯率领60人的国会代表团，和今年规模比往年拢较大。德国总理肖兹伫开幕演说时呼吁盟邦军事援助乌克兰坦克，战争将获得及早来结束。接着普廷如早讲哦，伊的德国主义目标无法度达成，战争结束甲俄国撤军的机会就愈大。不过伊也强调，应该做好一个长期战争的准备。Denn es geht einen Krieg.
in unserer Nähe, in Europa, einen gefährlichen Krieg. Und bei allem Handlungsdruck, den es ohne Zweifel gibt, in dieser entscheidenden Frage gilt Sorgfalt vor Schnellschuss, Zusammenhalt vor Solovorstellung. Und es gilt, unsere Unterstützung von Anfang an so anzulegen, dass wir sie lange durchhalten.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在基辅以视讯的方式发表演说，呼吁西方国家加紧军事援助速度，并且警告，除了证实俄罗斯以外无第二选择。伊也回应最近乌克兰军方传出的贪污的条文，承认贪污随着战术进行浮出台面。伊也答应讲，乌克兰虽然被侵略，依然会继续来推动改革。中国外交事务的最高层级官员、中共中央外事工作委员会办公室主任王毅也出席这项会议，并且要第18发表演说。美国媒体讲，王毅此行会甲布林肯来会面，化解连日来因为高空气球所引发的争端。央视新闻王慧文编译。土耳其这个月初6大地震，咱台湾随派搜救队去当地，民众管的物资超过400吨，维护部成立的赈灾专户，目前已经收到9亿外善款。土耳其驻台湾的代表感谢台湾救援，嘛强调讲，希望未来两国又有更较侪机会合作。初6的强烈地震，让土耳其甲叙利亚伤亡惨重。台湾伫地震第一时间紧急派出搜救队去协助，民间救援物资也已经捐出超过400吨。After the earthquake, my office has continued to receive phone calls, emails from all over Taiwan who concerned about disaster since the first day. Our official mailbox has received more than 8,000 emails. It is full to estimate correct numbers. 土耳其驻台代表贝丁克感谢台湾出钱出力协助土耳其救灾甲灾后重建。土耳其驻台网红涂家也特别介绍感谢函，感谢台湾人善心。真的很感动。24年之前，台湾有一个地震，我们来这里，我们帮忙。可是这个24年，台湾一点也没有忘记。他们说我们不会忘记你们帮忙，现在我们会帮你们。另外，土耳其跟台湾在救援行动结束了后，未来双方是不是有更加多经贸合作机会呢？如果说两国的人民的心理距离是越来越接近的话，可能就会有更多的互访、经贸、文化各方面的交流关系也会越来越密切。这一点我一点都不怀疑。但是在现阶段的情况之下，我们不是把协助土耳其当作是一个条件。9亿外善款差不多3000万美金，吴钊燮表示，将提供2000万，其中600万美金捐助土耳其内政部灾难紧急应变总署，提供救援队 AKUT 这组织总共900万美金，500万美金用在支持叙利亚边境灾民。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新北双溪好霸潭，自2021年10月因为上大水后，溪水汹汹涨起来。6个人互溪水呛去，全死亡。监察院调查发现事故现场无任何救生的设备，嘛无彩排警告，认为主管单位新北市府有疏失，提出纠正。另外，当时主办活动的公司负责人涉嫌过失致死，互告发。2天前，新北市双溪好霸潭6个人撩溪渡水死亡的意外，监察院介入调查，认定新北市府无慎尽场地管理责任，对新北市政府做出纠正。那事故现场真的是没有看到任何警告，地方政府一定知道这地方很多人去，可是现场却完全没有任何救生设施哦，这也是家长觉得比较不解跟诟病的地方。监察委员表示，好霸潭要下过偌大的石墩，即马有控暗门图，不过意外发生进前，敢若是房仔人棚阁大，对囡仔来讲真危险，而且现场嘛无警告标示、公布甲救生设备，新北市政府等于无尽到管理的责任。事后，阁下提市经济部主管，明显有疏失。目前我们是没有收到监察院的公文，等监察院的公文收到以后，会详细给大家做一个报告。除了我们水域安全做好以外，也针对所有设备设施通盘再做一个详细的检讨。监察院报告内底嘛，依照基部告发举办活动的大丰公司设图的负责人，监察委员表示，伊负责招揽人员、安排课程，所无尽注意的基部涉嫌过失致死、业务侵占等等。报告嘛表示，这案凸显后挂安全风险教育的推广、儿童保单等等的问题，拢爱搁强化。记者田不离小凯台北采访报道。
边境解禁，旅客增加，不过旅游业也在欠卡手。多位旅游集团话讲，一年薪水加奖金有100万，啥袂少人去应。另外，游览车目前嘛在欠司机，交通部当然研究培训甲补助，鼓励民众加入。特别毕业的黄小姐看好旅游业特别复苏，加入了找头路，顺利通过第一阶段台选，进入第2关的名次。是念行销科系的，那因为最近就是旅游业在复苏，其实也有很多行销的机会，所以我想说今天来试试看。现在应该是起飞的一个状态，那对啊，这行业的前景应该是很可以期待的。向西旅游集团有上百的头路，无经验业务起薪3%起跳，奖金另外算。有相关工作经验起薪会阁参详。疫情期间，优势差不多4成人才，疫情了重新布局找人，对内也先加薪留人。我们今年度的确有做过一些调整哈，当然调幅的比例会依照各个单位的不同而有所不同，比大概是3%左右。另外，国内老2号东南旅游甲科纳旅游拢各开出50个工作机会。即马入境绑令，各国旅客陆续回流，旅馆业也出现欠人状况。柜台、餐厅接待甲房务员上欠人。有观光科花莲来讲，要找房务员的业者，起薪已经开到3万以上。不管是用建造合作、提高薪资、住宿津贴等等方式，都希望能够吸引人来花莲旅馆工作，并且留在这边。那但是呢，这个一个合适的职缺，找到一个合适的人，我们通常需要3个到5个月以上的时间。另外，游客爱坐游览车也欠司机。交通部表示，考虑游览车产业这几年受疫情影响，为协助业者赶紧找回流失的人力，加鼓励新驾驶投入。公路总局已经研议游览车驾驶人补助方案，要针对参加培训甲后续留任时间有无同款阶段的补助，详细方案按算3月会出来。记者综合报道。即阵啊，各地头樱花当咧大开。嘉义阿里山的石道就举办接地看樱花活动，黄乐乡嘛有100多丛的北中樱开花，请侪侪游客来欣赏。民众伫樱花树仔较翕相。18即天嘉义地区天气真好，虽然拜六有上班，不过也是有真侪人来到欢乐半天岩这座免费开放的樱花园赏花。看到这边的花都开了。网络看到的。对，网络看到。漂亮吗？这样看。漂亮。值得吗？值得。嘉义地区的气候因为温度低，佮加上无落雨，真侪有种樱花所在，即阵啊当咧大开。伫个石道地文化协会嘛配合春樱开花，为3月初1到初7要来举办暗时的活动。那搭配我们石棹社区的樱花季节，我们茶文化协会特地规划了我们夜间的茶席。那我们希望说游客在那个赏樱花的时候，晚上也可以这晚上夜莺品茗。嘉义县政府表示，一寡社区配合樱花举办地色的活动，管处嘛有起真侪条步道设施，希望民众欣赏樱花的时阵，嘛会当体验阿里山多元的地文化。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后礼拜2、2月1日是世界母语日，这礼拜礼拜文化部伫台北华山文创园区举办国家语言生活节，透过演唱、搬戏甲佚佗，互民众明白母语的重要甲趣味。卡，什么卡？大头卡。台语讲看卖，邀请民众来考试，讲对，阁有通摕礼物。这是文化部主办的2023世界母语日国家语言生活节。除了台语以外，阁有客家语、原住民语、参手语，展现台湾多语言的文化特色。那因为我本身对于台语没有讲得那么好，可是毕竟是台湾人，我也想好好了解这个语言，所以觉得今天来参加这个活动，应该会学到很多东西。国家语言生活节这回以母语、老历、讲做主题，邀请40个单位同齐响应语言市集，嘛举办30场艺文活动，用唱歌、搬戏、佚佗的方式传达母语的重要性。来拜档的理工局台语文教基金会认为，推动国家语言，除了办活动，设立专职机构，未来更较爱结合科技的应用。希望讲会当透过一摆一摆多元丰富内容的活动，互更较侪咱台湾各种语言的人民会当来共同参与甲关心咱各族群语言，足侪种无共的即个语词，伫咱这50-60年、60-70年期间其实断层，所以咱需要有一个专职机构来处理即个语料的整理，甲要对着时代未来的 AI 机器人各种的应用，应该嘛爱有咱国家语言的存在。
文化部长嘛表示，国家语言无应该是单一的，尊重在地语言的多元性，才是文化进步的表现。国家语言生活节2月18、19伫台北华山文创园区举办。记者麦上营中玉水台北报道。咱台湾有设国家语言发展法保护本土语言，法国嘛有摩洛克法案，嘛是要处理长期高注重法语、历史20多种地方语言受压迫的情形。接落来，就带观众朋友对台语台记者来法国，看因安怎救弱势语言。法国和台湾同款，弱势地方语言有消灭的危机。法国上界重要的地方语言的政策叫做摩洛克 law， 就是用主要推设这个法案的议员摩洛克来号名。Sur le patrimoine immatériel, le patrimoine linguistique, c'est-à-dire que les langues régionales désormais sont reconnues comme trésor national au sein du patrimoine français. Ce qui signifie qu'elles vont bénéficier d'un statut de protection renforcé et désormais, tout comme l'est la langue française, et donc on pourra désormais beaucoup plus protéger ces lois. 这个法案伫咧2021年通过，摩洛克议员的办公室解说，这表示讲地方的语言会当和目前唯一的国家语言法语同款，受到法律的保障。在巴黎，早就有民间的协会用家己的力量开课来抢救地方的语言 Breton。 I just say, I guess now it's time for me to come back to my native region. And to try also to understand and to speak it, because the region has been built also by this language, by Breton. You have to change your point of view on the world. For the Britain is the same, because Britain is different, quite different from of the French language. 这个所在唔那是甲语言，嘛推设 Britannia 舞蹈音乐等等。 在 Britannia 的人讲，抢救语言，嘛是咧抢救因的文化。以上是公视台语台记者尤维珍、林坤明在法国的报道。天气报你知，做来看明仔载各地台温度。北部地区14度到21度。 中部地区14度到25度，南部地区16度到28度，东部地区17度到26度，外岛地区11度到21度。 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下暗新闻，稍等下请继续收看《青春咱的梦》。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